体验完了啊，越南地铁和中国地铁这格式是一样的啊，票价挺便宜的啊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越南河内啊，大家看啊，这是河内大学这边啊，这边有一个地铁站，这个站应该叫什么？这个 GA 是站的意思，lang 应该是粮站、亮站或者是什么意思？应该这个意思。大家看一下，哎，这个地铁修了11年啊，看新闻说修了11天，我们看一下。我们先从下面穿过去啊。这个地铁很独特啊，你看就像翅膀似的，给支起来了。这个地铁，你看这边没有柱子，中间有柱子，还是挺牛逼的。直接用柱子给支起来了，跟翅膀似的。这是越南唯一的一条地铁，据说修了11年，之前有日本承建，后来停了嘛，又有中国承建，那网上是这么说的。我们等一下从那边上去看一下。我感觉这个地铁它可能就是那个高速路改的，把高速路加大嘛。很乱呀，这边很乱，这个路，越南路很窄呀，很拥挤呀，走路感觉很危险。它这个一个地铁就一条线，其实没多大作用啊。地铁要么建全一点，要么就别建。一条线它也就是个象征意义，就象征俺有地铁了。其实实用价值很小的，看都不清扫啊，不清扫。从这儿上去啊，大家看这是公交站台啊，相对来说越南公交站还是很发达的啊。越南的公交是相当发达，而且相当便宜啊，一两块钱、2、3块钱。然后这是天桥，从那边上去，从那边可以过来。我们去看一下越南地铁，这是站路表，这是粮站，应该是这个意思。还有电梯，可以哦，体验一下越南地铁。它这个地铁是在上面的，就是不是在地下的。在地上面呢，现在也叫地铁了，跟中国风格一样呀，中国风格一样。还有美女，哇，美女好美啊！中国地铁漂亮，这美女好漂亮。这是售票点啊，还有保安呀，这也有这个买票的，看怎么买的，看一下怎么买的，看一下，研究一下。它这一条线路啊，一条线路，9000，然后直接输入钱，我直接把钱塞进去，是按一下这个，看一下多少钱，13000，也就是说最高的13000。你要买？我看一下。你先买。最高的15000，最高的15000。买，让他买，看一下，他有卡，什么卡？9000，最便宜的7000，最便宜的7000，最高的15000，15000相当于5块钱，就一条线。这是哪？这咱不懂，反正就一条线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也是这个过这个闸机门啊。这是售票咨询处啊，跟中国是一样的。这有公交线路图啊，这么多吗？它应该是规划的吧？这是规划图啊，这应该是规划图吧？这预计要建这么多条啊，目前好像就这一条。越南地铁来了啊，看一下，现在进去啊，这卡买了一张卡。这个卡8000，下站，从这边坐，这还有表，它这个是可以用这个钱的，用纸币的。它这个非常不方便，因为它只有这一条线，你去其他地方都得打车。越南地铁来了，
绿色。河内，去坐一下，体验一下。没什么人啊，没什么人啊。这里上车吗？跟中国格式一样啊，跟中国的格式是一样的。看一下，人也非常多啊。坐这儿吧。这个河内的风景啊。好，下车了，下车。走走走，下车，下车。做完了，体验完了，这保洁阿姨啊，这坐车的人少嘛，所以服务也就差。看马上过年了，喜欢搞这种。体验完了啊，越南地铁和中国地铁这格式是一样的啊。票价挺便宜的啊。从几块钱，从2块钱到，哎，看一下，别。开了，跟中国一样的。最便宜的2块多，最贵的5块钱。它这个路程比较近，很多地方还都不到。